我今年承包了670亩地，现在呢我们的小麦正在起身拔节期，我们呢现在呢正在进行除草作业和一喷三防的作业，现在我们呢基本上就全程机械化，现在就等于说近期呢天气也没有雨水，然后呢我们正在准备浇水对小麦田，从目前呢小麦的苗情来看还是非常好的，所以我们对今年呢小麦丰产丰收非常有信心。结合着当前苗情状况，还要需要注意以下几个方面，首先拔节前期的肥水管理，其次就是在年前没有进行化学除草的及时做好化学除草，然后加强病虫害管理，做到做好以防为主，精准防控，为今年的夏粮丰收打下坚实的基础。